Never thought that you could be standing there so close to me. There's so many things that I should say, but words can wait until some other day.大家好，今天呢是一个周末的 vlog， 然后我要来吃我今天的第一餐。这个是我刚刚做的水果 yogurt， 我知道它看起来卖相有点奇怪，然后请忽略我这边等一下要去回收的资源回收。但是我跟你说，我最近试做了几次，真的是一个很棒的配方。这里面有 Greek yogurt、草莓果酱，然后蓝莓、火龙果，还有一些蜂蜜。对，哇、哦，我跟你说这个。然后另外我刚刚也帮自己做了一杯，我其实我不知道这是拿铁还是 cappuccino， 因为它奶泡蛮多的，我就当它是 cappuccino 好了。对，其实现在的时间呢已经是1:40了，然后我才在吃我的第一餐，因为我今天早上跑去菜市场买菜。然后今天你知道就是一个天气很差下大雨的日子，所以我刚刚就是非常狼狈的回到家，现在才开始要准备吃饭这样。然后今天这支影片除了是 vlog 之外，其实我也很想跟大家就是哦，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拍这支影片很兴奋，就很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新的兴趣跟开始培养的一些新的 lifestyle。 对，就是想分享在这个 vlog 里面，好不好？然后我刚去买东西的时候啊，因为今天下雨，大家不都撑伞吗？然后我刚刚从一家店出来的时候，我就顺手拿了一只伞就走了。就我又到下两家店的时候，突然发现，这个伞好像跟我的伞长得不太一样。没错，我就是拿到别人的伞，然后我就在手刀奔回去，然后刚好那个阿姨也在找她的伞，然后我就很不好意思，我说这对不起，对不起，我的伞是那种就是你临时下雨，然后找不到伞的时候冲进便利商店买的那一种。7-Eleven 的伞，然后这怎么变这么高级？今天的天气实在是太 gloomy 了，导致我现在这边光线很差。我等一下需要去把我的回收给倒掉，然后整理这边非常混乱的一个区域，然后拖地板，然后消毒我的瑜伽垫，然后还有一个非常大的 project， 就是呢，你们可以看到我的浴室其实旁边都。有这些红红像啊，其实很恶心，就是发霉的地方。你们大家先冷静，我知道这看起来很恶心，所以我刚刚去买了一个刷子，然后等一下来把地板给刷一刷。然后我另外也还买了这个小架子，因为我这边的东西常会不够放，然后或是拿一拿东西就掉下来。对，这是今天的另外一个大的 project。刚刚的消防检查已经完成，合格。今天的天气真的是太 gloomy 了，然后又一直下雨，相信大家的心情都跟我一样，感觉很 blue 吧。
虽然说今天聊的东西都是一些我自己可能新培养的兴趣啦，或者是新的生活习惯什么的，我很认真的觉得可能对你们的人生不会有太大的帮助，但就是我需要一个管道来抒发一下我脑子里的东西，好不好？首先呢，我先来聊聊我的发色。距离我四月染头发大概是3个礼拜，然后大概褪成现在这个样子。刚染的时候它是比较灰加紫的感觉，然后现在已经褪成有点绿绿的棕色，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个人觉得我好像有点不是很适合这个发色啦，不过因为既然我现在漂了头发嘛，我以后可以尝试的颜色就更多了。我现在有在想知道要染就是灰紫色啦，或者是想要染就染回暖色调的棕色，对，我也不知道。然后下一个呢，是我最近在尝试一个东西，叫做间歇性断食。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都有听过，叫做 intermittent fasting。关于间歇性断食的资料其实网络上面很多，我就不再多说什么，但我选的是168，就是断食时间16个小时，然后进食的时间控制在8个小时内。我会开始尝试这个主要是因为我前阵子开始在家里会自己做一些运动嘛，然后 YouTube 推荐影片就会推一些什么就是 health and fitness video 给我这样，然后其中就有好几个是关于间歇性断食的经验分享。然后我看了几个影片之后，我就突然觉得哎，好像蛮适合我的，好像可以来试试看。其实我最近是蛮想要减肥的，大概3到4公斤吧。我没有想要瘦成什么纸片人或什么的，纯粹是因为我觉得我身体现在感觉很重，然后瘦个3-4公斤是一个很健康的体重这样子。对，刚好因为我工作形态的关系，我平常吃早餐的时间大概也是早上11点左右，所以感觉是还蛮 doable 的。我实行到现在大概2个礼拜吧，然后老实说最难的我觉得不是说会很饿还是怎么样，而是我是那种在晚上很容易嘴馋，然后就这边吃一点那边吃一点，喝个啤酒喝个白酒的这种人。那我现在就是要克制自己，把那些东西都是砍掉这样。那我觉得体重上面倒是没有太大的变化，但我觉得我好像还蛮适合这个方式的，因为我是消化很慢的人，所以如果我逼自己吃3餐，我很长时候会消化不良。那不如就是我饿的时候吃，然后把时间控制在就是8个小时之内。所以我觉得这个 method 对我来说，其实就是给我的消化系统多一点时间去消化我吃进去的东西啦。但是我也没有很想要就是非常非常 strict 的说，哦，一定是几点到几点。因为不可能嘛，如果我今天一觉起来觉得真的是太饿了，饿到我就要晕过去了，我还是会给自己就是吃一点比较清淡的东西，我不会到完全的不吃。我觉得最重要的是 listen to your body。然后呢，下一个是如果你有关注我的 Instagram 的话，你应该知道我最近有去上舞蹈课，然后我上的是 contemporary， 就是现代舞。因为我发现我实在对 hip hop 或是那种就是 jazz 或这样的那种，我好像就是没有什么兴趣。那我去的这家舞蹈教室呢，是我之前有一个朋友跟我说，欸，在香港好像还蛮有名的，刚好他其中一个教室离我是非常之方便，所以就到现在我才上了2堂课而已，其实，所以我没办法跟你们讲很确切的评价，但是我自己上课感觉是非常开心的，就是我上完是会有那种就是从头到脚的喜悦啊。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那种感觉，就是你在做某一件你很喜欢的事情的时候，你会有一种那种从就是你的天灵盖到你的脚趾头的血液都有一种就是 yes 的这种感觉，有吗？你们？Do you get me? 虽然我现在的身体实在是缓慢的在复健中，包含我的脑子记动作变成记得很慢，或是很多动作可能没办法做到非常的满。我觉得现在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已经不是我就是跳得有多好，或是要跟谁比，而是我去做了跳舞这件事情，然后我感到很开心，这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了。因为我核心肌群现在很差的关系，你们可以看一下我的膝盖这边，满满的都是凹车。尤其是这边这块真的是大到我有点小吓到，而且我的凹车还有分颜色，你有没有看到吗？这是绿色的，这是有点红棕色的，这个是棕色的。我现在来准备打扫，然后我要放一个东西当做我的背景音，也就是 Plan D 的影片。我之前有在 IG 上面分享过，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这个韩国的 YouTuber。 你看我几乎所有影片都
是红色的，全部看完。它的影片就是有一种很莫名的疗愈感，我觉得是我看过相似的韩国 vlog 里面我觉得最好看的一个。虽然我韩文听的还不是很多，但是我喜欢把它当成背景音。我的沐浴间，你们看一下它现在的样子，实在是有一点恶心。来吧，我的浴室大概初步整理完了，大概把地板上的污垢都刷掉了，然后也摆上了我新买的架子。之后我常用的产品我可以直接从这边拿，然后这边呢就可能我在想这边可以就装一个手机的支架，从这边这样粘出来，然后我就可以边洗澡边看 YouTube。 现在看，就是这是我今天的晚餐，我先给大家看，就是先给大家看，先给大家看，这是我今天的晚餐。边剪片的同时呢，我边在吃家里剩下的洋芋片，还有。其实我本来今天打算在家里自己做冰冰棒的，但是我刚剪片剪一剪，我想说算了，我现在没有力气了，所以。点了韩国菜，我点了一个辣猪肉饭，这个我之后再吃。我想要先，呼呼，这个是辣牛肉汤，还有饭，太好了。真的是好喜欢吃韩国菜呀。She's a Mona Lisa. Everyone's lining up to see her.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that features. 刚刚完成了我的影片，然后我现在正在输出中。现在其实我本来打算是9点要上片，现在已经9:10了。然后这个是我刚用 iPad 画的 thumbnail， 我自己是觉得蛮可爱的啦，你们觉得呢？其实我收到蛮多人问我，我是用什么东西去画我的 thumbnail 的，那我是用这个叫做 a design kit， 这样啊。Oh no， 等我下，我随便拿一个好了。这是上次 Crystal 跟 Vanessa 来我家的照片。好，假如说我要画这个的话，我就会用 brush， 然后它可以用很多不同的笔触来画画，然后可以选颜色啊什么的，然后就可以自由自在的画画了。Hello， 大家好，我是 Cindy 啊。今天这个影片呢上线了。今天呢，我刚刚已经看这张脸看太久了，所以我已经不想再看到你了。我影片上线就代表我心里的大石头也落下来了，耶！现在
概呢时间是晚上的9:30，然后我今天晚上不是晚餐吃的是韩式料理嘛，今天晚餐呢本来是要自己做冰冰棒的，但是因为后来时间的关系就没有做，那想改到明天再来吃。但我现在想要现在准备明天吃冰冰棒需要的东西。那大家都知道，之下我的潘串做好了，这个是凉拌菠菜，这个是凉拌豆芽菜，然后有一半的黄豆芽我拿来加了辣酱，这样子。我不知道，我觉得味道好像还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这种感觉好像不够咸，不够有味道。我不知道外面的餐厅是不是会用高汤去煮这些菜，让他们变得就是吸饱了那个高汤的味道，但没关系，这样子我明天做冰冰棒的时候就很快，我就这样抓抓抓啊，就混在一起就可以吃了，赞赞。Good morning， 我现在呢要来简单的 get ready 一下，因为我打算4:00的时候去上舞蹈课，但是在上课之前呢，我想要先去旁边的商场买裤子。因为我现在家里就有瑜伽裤，还有一件就是宽松的睡裤可以穿去上课。等等，我看到有几根眉毛，我要先拔一下。When you were younger, you didn't see things quite the same as you do now. 首先呢，先用防晒，这个是我回购无数次的一款防晒。再来呢，就是今天的重点，就是这个 Armani 的 Designer Essence Embalm Mesh Cushion。简单来说，就是这个蓝色的气垫，就是我被 Vanessa 烧到之后，我自己去靠柜试了一下，然后就完全的，就天哪，这个妆感也太好了吧！我觉得它的质地很特别，你看它这样压下去，就，What？ 它的 coverage 呢？没有到非常高，但我觉得足够了啦，就是提亮肤色而已。你看我现在上了半边脸嘛，你会不会觉得这边好像白很多，对不对？等下整个上完之后就不会了。Oh my god. Maybe you smoke too much and you drink too much, but as long
And that's fine by everyone else.跟昨天一样是蓝莓 yogurt， 然后一杯拿铁，这里有一点火龙果，然后我切了一颗苹果加上花生酱，所以 yeah。 出门了，刚刚因为工作的一点小插曲，所以稍微耽误了一下。现在已经要2点了，所以我现在要神速的冲到 mall 里面去买一条适合跳舞的裤子，然后4点再去上课。对，那我还是带着我的电脑，以防我等一下有临时需要，一定要用电脑处理工作的时候，我可以用。电锅，然后我现在来煮我心心念念的冰冰棒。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最后在 Nike 买的衣服，然后我现在实在是太热了，所以我就直接穿着，希望大家不要介意，不要在意我肚子的小赘肉，好不好？人都是要有一点赘肉的。其实买了2件的运动 bra， 一件是我身上这一件，然后另外一件是款式很类似啦，不过它这边稍微再贴一点。对，然后再来就是这件裤子是宽版的一个就是运动裤。对，我刚回家的时候突然一个灵机一动，想说哎，有一个连锁超市在我们家旁边有2间，然后我一直都只是去其中一间，然后我今天就想说啊，不如我去看看另外一间吧，就殊不知打开我的新视野，那间大这么多，东西多这么多，我为什么从来没有想说要去另外一家呢？好，Anyway， 这边是我刚买的东西，2个红肉的火龙果，然后一个这个番茄浓汤，
节瓜、姜，然后午餐肉就是备用的。然后我刚发现这个蒜蓉，这样我以后就可以不用切这么多蒜了，真的是太棒了。还有这个乌冬，我打算可以跟着这个浓汤包，或是我妈从台湾寄的一些玉米浓汤啊什么的，可以混在一起吃。然后再来就是我今天早上把我的花生酱吃完了，所以我买了一个新的，然后这个是 creamy 版本的，就是不会有颗粒。今天的晚餐就是这个 bibimbap， 잘 먹겠습니다。진짜맛있었는데虽然我很想要把就是跳舞的一些记录可以放到 YouTube 里面给大家看，但是因为我觉得很大机会会有版权的问题，所以呢sorry，之后我在想我可能会定期就是例如说上几堂课之后有几个影片可以串在一起，然后放到 IGTV 上面，我的 Instagram 应该现在在荧幕上面的某个地方，所以大家可以直接去看。那我刚刚呢已经放了第一个 IGTV， 其实就很简单，是我上个礼拜四跟今天上课的一些记录。好吧 JK， 就在我刚录完那个 clip 之后呢，我就发现我的 IGTV 被锁了，原来 IG 也会锁版权的，所以没关系，如果你们已经去追踪的话还是可以留着哟，可以不用退追踪哦，没关系。这样子好了，我把它放到我的 second channel。 大家知道吗，其实我有第二个频道，然后里面其实我就是想要放所有我想放的东西，就是版权什么的我就是完全不 care， 所以呢好像可行耶。如果你们有想要看我跳舞或者是就是你知道进步的过程的话，可以去 follow 那个 channel 好不好。好，Told my brothers one day we gon' make it. We just gotta grind for that paycheck. Mama told me one day I'll be famous. Remember when she used to say she hated us. Back then they would laugh when I say shit. Now I'm inside all them people's playlists. So one day I'll be stomping.